本月14日 ,Fitzland 队长崔中训确定退出组合及娱乐圈。崔中训因被爆出参与了郑俊英偷拍性爱视频一案而引发巨大的争议。FNC 娱乐于14日下午向媒体表示，由于公司在早前发表了不正确立场而引起混乱，对此深表歉意。崔中训决定永远退出组合及演艺界，于本周内也会诚实接受警方的调查，尽最大努力协助警方查明真相。本公司再次明确表示，对此次事件没有隐瞒或掩盖事实的意图，对崔中训做出不能被社会所原谅的言行，公司也有不可推卸的责任，将会一直指导崔中训认识正确并活下去。崔中训近日涉及案件已交由警方处理，在事件爆发之后，有崔中训在队友李弘基的 ins 下留言，拜托让他不要放弃崔中训。李弘基则是霸气回复三个字，放弃了。李弘基真的是三观很正啊，回想当年红了半边天的宝岛团，如今却因为崔中训事件而指令破碎，饱受争议，真是感慨万分。这其中有一人本身行得不当的缘故，但也有公司疏忽管理的责任。希望 FNC 经过这次事件之后能认真反省自己的管理方式，这么大间公司总不能只有星探在工作吧。后续报道将继续为您跟进。